说女贵在安分守己，男贵在独守一妻，灯红柳绿迷人眼，粗茶淡饭见人心。说亲不过父母，近不过夫妻，家屋不和邻里戚，夫妻不和六畜齐，妻子才是家中宝，亲情再好不如妻，糟糠之妻是个宝，请人再好喂不饱，有钱有势把你追，一旦落魄马上飞。说穿衣还是粗布衣，要疼还是结发妻，嫁人嫁心不嫁财，娶妻娶德不娶色。你记住，离婚容易再婚难，家庭和睦放在前，夫妻不要把气赌，离婚孩子最受苦，人生短短几十年，别丢快乐只赚钱，夫妻携手一起走，幸福生活到永久。说百年修得同船渡，今世修得共枕眠，亏妻百财不入，亏孝万事不顺。其实一个人最好的风水便是你的家。